今天一次过玩了4把枪，这个也是我人生中第一次拿真枪。第一把叫 Glock， 也是警察枪。第2把这个是很经典的，叫 Revolver 左轮手枪，最喜欢这把后坐力很强，然后没有这个电子设备。第3把这个是机关枪，叫 AR9， 跟最大声最大把就是这个 Shotgun， 这个也是和平精英里面有的枪 MK12。重点呢，这里还是军队的这个训练专用地，从站位到姿势到手势到步伐，教练都一一的耐心教会我们。真的不是在学校上课就能上到了，我很多当兵的朋友都跟我讲，没有这样子玩的啦。说真的，很感谢我的老板李炳浩，让我们有机会来这边体验。人生真的没有多少次这样的机会能这样的去释放。Thank you, brother， 让我们玩这么好玩的东西，真心的感谢。